00后小夫妻经营一家110平快餐店，之不用预制菜的日常 vlog。快点儿，荣伟，快点儿！哎呀，我的，我都给等你呢，我早就起来了。哎，等我这两天强度有点高，快点走，快点走。你带了回，你给你爸呀，咱俩今晚直接住那儿。啥？住那儿呢？住那儿干活去了，这里面要摆这里有点受不了。快点，快点走吧。近段气温回升了些，加上又是晴天，店里来吃饭的人比前段时间多了些。这2天晚上加工备菜都比以往费时了点，加上老爸最近也一直没来店里，在老家种着他那几10亩地的嘞。前段时间下雨下的种地都比以往费了许多功夫。像这工作日中午力霸天室外出去送订餐，正上人时候，小周那家伙是不单单炒菜，还得来回跑着夹菜，忙得很累。大早上起来就闯祸，本来插个灯跟恁录一下传达的，就再断了。啊，没事儿，交给我爸爸吧。交给恁爸，恁爸爸我会弄吗？会呀。会，走完了咱。本来说直接走，但还是趁劲给你们录下吧。井川的利落，昨天弟妹从老家赶了来，特意带了家绒4件套来给堂弟换下床褥。这换下来薄些的他非要带回去给洗。别看2个人年龄不大，思想方面都很成熟很顾家。走到小区楼下，我来给他俩买点早餐，路上吃。我不饿就先不吃了。西哥，你啥西哥？我天没来过吗？你这点子。这个点儿西哥，来的有点晚，你个。既然这样说，早知道在家再睡会了。不过咱不跟他计较，先来把堂弟炸好的茄子来给放好。每天弟弟光茄子都得老半天炸，一个个都给炸得外焦里嫩的。茄子先给放置一旁，这边咱的招牌红烧肉炖好给盛出来。现在来到外面给开店，通常这道菜给放到第一个给出。别看虽然是快餐，出菜方面有很大讲究，炖菜系的一般比较耗时，但却是不容易放凉。别看这家伙这会给炖得满满一大锅，通常也就是打完订餐后11点半左右就卖空了。香甜软糯，肥而不腻，老人孩子皆喜爱，所以就卖得比较快。表弟把菜端到台上，我上前来把寿餐灯打开。今一早起来我就瞅到菜单上有粉蒸鸡这道菜，我这会先来把婆婆剁好的鸡腿肉清洗一下，等会让那家伙开始来操作。这边鸡肉块刚清洗好，先一旁控烩水。表弟拿来全部的蒸肉米粉，小周念叨着10斤鸡腿肉要放上8包蒸肉米粉。像这种粉蒸菜系好吃是好吃，但就很考验干湿度。若是放米粉过量，就会导致蒸出来粉质发硬，像是没熟般；米粉过少的话，蒸出来就会很黏白香，很不好。因为蒸肉米粉里本身带的有盐味，所以只需要再放入些胡椒粉、13香葱姜末拌匀即可。你们上次不都在问是咋做的？经小周操作的，看懂了没？鸡肉块均匀给裹上米粉后，端来蒸箱。这边婆婆开始给它们铺到蒸盘上，均匀的刚好2盘的量。接着拿来保鲜膜给它们都封上，一定要封严实，不然有蒸汽水进去就坏事了。别站这儿了，赶紧茄子拿过来。啊，快点，你就喝好好点。那关键是我站那步也没闲着，一天到晚的碎嘴子。东西拿来了，他还在调试着咱红烧茄子的汤汁。现在咱的这道红烧茄子成了素菜中能和干锅花菜平起平坐的了。要是卖得少也就算了，关键是今年茄子价格高的离谱，可以来说光批发价都翻了5、6倍。它还不同于其他菜系，非得过油炸。所以说素菜单价划到3块一份，这道菜目前基本上不赚啥，咱也不知道这离谱菜价啥时候能掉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茄子拌饭是真香，好多哪怕不选那道菜，也让浇些汤汁到米饭上。咋嘞？天天催你。快点打电话，快点。打电话。调料不用了，味精、鸡精全部打包完了，快点。好。连忙拿起手机找着供货商电话，询问一下看是否还能再送来一袋。多少啊？你几件货？1件。1袋200个。1件。好，1件好。我给他报了嘞，估计还得一会儿送来，你省点用啊。这东西这管省光买的是，刚送的这几个我都该钱光回家了。不中，你吃了我给你买这，不能回家呀，操！你吃了我给你买这饭。表弟常挂在嘴边的就是让干啥干啥，可以吃苦可以受累，就是不能让他离开。毕竟天天换着花样吃，都不用想着吃啥，只需要担心肚子能不能吃下。那边刚给咱的酱板鸭放好，就开始拿起勺子给咱的顾客打餐了。光看前2道选了鱼香肉丝和红烧茄子，我就知道最后道肯定是糖醋里脊。因为每天卖的套餐这种搭配的蛮多的，整个套餐就是酸甜口的菜系，2荤1素，咱这边是售卖为12，其中包含1份米饭打包盒，也没收费。但并不是说餐盒咱是免费提供的，因为有些朋友来店里吃不完，想拿餐盒去打包，那咱只能就是说采取一个餐盒5毛收费形式去进行。当时开业那1个多月免费提供，发现很多在店里吃不完的，
就是一个人拿2、3个去分装快餐。起初确实是想着不收费的，但也确实是能力有限，小本生意扛不住餐盒的铺张，还请各位多多理解。这边订餐都已经开始陆续打着，堂弟也在一直念叨着粉蒸鸡咋还没好，主要是只要有这道菜订餐必少不了。小周麻溜端出来，我赶忙开始揭开膜布，满满的糯米香气扑面而来，下铲子就能感觉到鸡腿肉蒸得多嫩乎。近距离再带姐妹们看一下，虽然咱的粉蒸鸡长相没有特别出众，但小味道真的不孬嘞。糯米的清香包裹着鸡腿肉的嫩滑，清淡且不油腻，营养丰富且无负担。刚把粉蒸鸡放好，就看见送调料的姐赶来。小周那家伙是急等着用料炒第2轮菜，我赶紧把它拆开给他拿去。中午一忙活完，这家伙说把上午人家送来的猪头给卤下，明天打算给快餐安排到爆炒猪头肉。其实小周不单单炒菜好吃，他卤的卤味也可香，每年过年的时候都会安排这些，提前把肉给他焯好了水。正当我看得专心，真服了这个人，一天天没点正经。先来把猪头陆续放入卤汤中，接着开启大火烹煮模式。转眼时间来到40分钟后，小周挑着咱烹煮 Q 弹入味的猪头肉就出锅了，一个个卤煮的色泽红亮的，小味道闻起来真的老香了。有没有朋友想要知道卤这道菜的做法？可以举个手，我看想知道的多不多。下次让小周安排这样大家就不用再去卤货店买卤肉了。